伫咧台中南屯有民众食酒赛车，互警方抓到，佮想要加速逃走，结果是去互警方捉到，敲破车窗阻挡，佮再反抗。除了将驾驶上班，坐伫车顶的朋友嘛会连带受处罚。另外，伫咧北屯嘛有人食酒赛车失控去弄到分隔岛，规个车头是拢密密冒冒，车顶的驾驶轻伤，毋过酒测得是严重超标，嘛去互警方上班。熄火吧。小客车无拍方向灯，警方向前拦查，初步以酒精感知器检测有酒精反应，要求落车，无想到驾驶当场加速倒退路逃走。代志发生伫咧25号透早6点外，地点伫咧南屯区文心东7路甲东兴路口，关键追捕查落来，以棍破窗阻止乌白龙。下车！下车！跑什么？驾驶温男落车了后，不断解说无啉酒，而且要求找律师。警方是讲怀疑驾驶是想要开车乌白龙，伊甲公车的朋友甲警方僵持真久，最后去带转去派出所酒测0.54毫克，直接去警方以违反公共危险、妨害公务罪嫌疑上法办。公车的朋友是以违反道交条例连坐处罚，处6000至15000块的罚款。因为你刚刚企图要冲撞，我不知道你是往后要往前冲。全案一。违反公共危险、妨碍公务罪嫌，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。台中北屯透早4点外，有一件酒驾的车祸，一名阳性男子开车经过北屯路，无细力，家己弄到中央安全岛，安全气囊爆开，车头差不多全毁，两个头前链也去弄歪去，车体零件是落到规涂骹。民众讲有听到真大弄到的声音，听到砰就做大声，走出来看，就看车停离啊。警方后续依公共危险罪将杨男移请台中地检署侦办。警方讲，透早离峰时段，加在无其他的人车受到波及，杨男规身躯擦挫伤，去救护车送医并无大碍，但是酒测悬达0.75毫克，后续是以违反公共危险罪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。详细肇事原因甲责任归属，也个有待警方厘清。记者台中报道。